您好，欢迎收看这一节的1700整点新闻。首先来掌握的是解放军围绕台海周边的海域军演，而日本防卫省在今天再度公布了攻击最新的路径。日本在公布三张最新照片和解放军的三架无人机型号。据了解，第一架是 BZK-005 从冲绳水域飞到了台湾东南方海域的军演水域之后原路折返，而 TB-001 则是穿越了同一水域飞往台湾东部海域军演之后返回，最后一架无人机的型号未知，则是在另外两架无人机出发地点徘徊飞行。另外，路透最新的报道指出，解放军大约有10艘军舰和20架军机，在今天上午有多次短暂越过了海峡中线。